发工资了，小青龙波士顿随便点，我请客。哎呀，还带你洗个脚。老表，这里太贵了，我们回家随便炒点什么东西都比这里强啊！走了，走了。什么朋友啊，这么不给面子？那是我生死兄弟。哎，不管他，我们吃。老板点菜。来，中头菜来了啊！那手艺真好啊！嘿，多吃点。庄哥，你搞得我好没面子啊！以前你从来不会在乎那点钱，现在搞得面子都不要了。以前我们出去玩都是你买单，很大气的呀。难道现在钱真的对你很重要吗？你现在是咋了嘛？以前我们在外面打螺丝，虽然赚不到钱，但是也很开心啊。你没看见你在乎那点钱？以前那个天真，而且没有钱，但是很开心的我，已经死了。等你连100块啊都借不到，你就会发现，人在走投无路的时候，面子就会变得不再重要。